弟兄们好，咱今天又出来了啊，找这个小河沟啊，看看这个小河沟行不行？水深感觉可以，然后不知道鱼咋样啊，咱一会儿打摄像头看看。这个鱼不少啊，太诱人了。开点饵料，开点饵料，少开一点。今天还是用的这个许师兄啊蛋黄饵，感觉这个饵挺好的，状态不赖，味型也可以。弄点水。主线用这个1.0的啊，子线是04的4号袖啊，漂之前1.8的，然后杆子今天用了一个卧顶的王者神剑3代啊，4.5H 3.6的杆子，这边水深不是很深，也就1米来深，然后这走水，现在不知道还咋调的，一会儿试试吧。往这底下走，走水比较厉害，要是不行加钱。现在调的已经够钝了，还是走。少了一条，哇，一个个儿可以啊，就没看着漂动，我操！鸡巴走水走了，淹下去了。来吧，又少一条。这条个儿可以啊，哇，这风刮的立不住杆啊！哇，这大肚子啊，这条个儿可以啊。来一条，顶起来了。这鱼应该又有点变异己的感觉啊，大肚子。接口啊！我的个，这鱼这他妈肚子真大！我操，大肚子鱼！我操，这变异己。哇，又来一条！哇，好久没钓这么大鱼了啊！我个体觉得可以吗？哦，都是2两多个的。哇，顶起来了一下。这鱼肚子都些大。又来一条！哇，个体都可以啊。又少一个。个体都差不多，顶起来了我！哇，黄色的！哇，这有点，真有点变异了！哇，这大肚子！哇，是，还没都是大肚子！我这鸡。你都揉的还。
鲫鱼有问题。肥的，你看肉没有味道。收竿了啊！今天钓了鱼，大了2、3两，差不多啊，个体都这么大，都是大肚子。放啊，准备收吧。没口啊，今天下午口不好。